你怎么醒过来啊？还要骗我到什么时候？我有何罪？你有什么资格审判我？在天前，本来就是个笑话，你竟然还想让我重新修道为仙，真是可笑至极！ 我宁愿永坠成魔！我要把这不公平的天杀个干净！ 战神力量已经开始觉醒了。战神召唤了战甲，顺着战甲，老子今天一定要找到。 是真的，玄机他真的是什么？他怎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你说呀，玄机怎么了？玄机他是战神转世吗？
再这么下去，司凤会没命的，大家也都会没命的。可如果破了这面镜子，阻止了战神觉醒，那玉儿可怎么办啊？你拼了！